比雷蒙啊！像这球克罗马应该也是要稳稳的放进啊。嗯，球都前面退防的速度够快，雷蒙恩咬到了黄镇的犯规。嗯，就是他持球的位置并不够靠近篮筐，对，如果有些战术的设计上让阿修罗是几乎接近油漆区域的时间，秘书，对对，我放在口袋里面，可以到时候跟那云豹教练团喊个价，对，哎，还原，我们在底角 corner 的三分，糟糕，第二拍的加速没有，整上一场比赛之所以能够限制住小高，除了防守之外，进攻端陈怀安也一直去强打这个点。雷蒙恩准备，哎呦！我现在有点怀疑，这真的是主场的篮筐吗？总算是放进去了。哇，再一次以失误收场。嗯，抢投三分，这并不是一个好的节奏。过掉了两个人，再交到雷蒙恩，没有放进去，这应该是吹战神主场。如果黄镇跟孟母要比赛死的话，小高老师给的左步为例。哎，雷蒙恩这边进攻的效率什么，在场上好像就并不能给球队带来太大的帮助，但教练蛮喜欢先从防守端开始做起的球员。我觉得会选雷蒙恩，某部分也不是看他现阶段的集战力，而是未来性，对球队一肩扛的感觉。哇，哎呀，修罗，这个有点画蛇添足了。好，威廉斯可以下去调整一下，招的等待时间特别长，虽然很强啊，但你要有耐心。力道轻了。哇，他跟进去抢这个篮板。回防就完全空了，后蒙在高位，看谁要出来接运，后门没有，底角雷蒙恩抓到了游击局的这个抛投球进，哇，第二次的角右为例，啊，想要去做到这种 pick and roll 的配合，小夫陈维快交出来。雷蒙恩在场上还是绝对有他的一些效果存在的。对，峰峰，这不是他的攻击范围。哇，这个时候雷蒙恩突然跳出来砍了一记三分弹。克罗马第一拍还在想要不要上去啊？好，最后，哇，又是进攻篮板，叮叮两。